照片正中央，新娘子甜蜜挽着新郎，双方父母都在台上。这场婚礼的主角相当不简单。新郎是印尼纺织大王宋良浩的孙子宋大江，今年才刚要满30岁，但已经在台湾拥有地产公司。小两口的婚纱照也首度曝光，是今年9月份特地前往法国巴黎拍摄。宋大江的婚礼6号晚间就在台北的文华东方酒店举行，席开将近60桌，拒绝收礼金。不止如此，为了让各地赶来的亲戚有地方住，宋家还包下了文华东方的房间，一共50多间，让这场婚礼估计就砸下超过600万台币。我妈妈希望我可以放歌，就是跟别人的一般的个人网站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。幸运的女主角则是她，9年前曾因为家人替她架设个人网站，要一圆新梦而上过媒体版面。脸书上则留下了今年6月份宋大江和他求婚的甜蜜照片。之前在购物台上班，不过今年7月已经离职，看来早就做好了要当个全职宋太太的准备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